我记得在明侦的时候，浩然要拿那个液态屁搞过你，是不是？太讨厌了，特别臭，就是那种一开始像臭鸡蛋，后来稀释了会变成屁味儿。哦，那期明侦，我一直手上拿着一块拿姜，一坨姜，手上碰到液态屁了，太臭了，我这种姜菌味儿。你真是个辣手神探啊！那你准备怎么反击浩然呢？我其实不太处心积虑的会弄别人，就是我都是那种即时反击。当时冲他放屁啊，即时反击。你平时在家会叫朋友来家里吃东西吗？叫朋友来家里都是烧烤，我拿手上顺一张师傅烧烤。顺一张是吗？对。你去过吗？他们家？去过一回，特别突然，然后跟我说那个明天上家吃饭来呀。我说行，不是好。我后来突然间第二天看微博，发现第二天是他生日，他也没提。本来我不想买东西的啊，我带一个吧，那带点什么呢？也带了一个签名球衣。每次见他结婚呀干嘛，我都给他带一个签名球衣。19年6部欧冠的，哎，不止一个人，对吧？对吧？